嗨嗨，大家好， 是很久没看到我了。哎，大家帮我听一下声音。哦，我的，帮我听一下。我的有很大声，我的声音有没有磁性感？有吗？有吗？觉得还可以吗？你在真有还是没有？没有没有没有，不行！我今天等下被主管骂。对，我们要办正事，干正事，干正事，这很重要的事情。是，来，我们这边两袋是什么？这个是我们的赠品。赠品这么多，没错，就是这么多。老板今天有交代我，因为没有含扣，送不含扣，送完绝对不含扣，结束。东西一二三可以送的，我尽量送。只要今天我们有三个活动，你只要有符合任何一个活动就可以送，没有问题。这么佛？没错，就是这么佛。我们现在介绍一下这个很厉害的雨伞，这个啊是我们 No Face， 只要在现场客人啊要满12000块才会有的台湾限定赠品哦。那现在来，小编帮我看一下。OK， 好的。那小丁，我问一下，现在我们要2000块，有需要吗？不用，不用。那5000块有需要吗？也不用，也不用。我告诉你，现在不用花任何一毛钱，只要做什么事情呢？只要来这边，来噔噔，我们看一下，来这边，来麻烦，我拿好了，来，小丁帮我念一下，来。有看过我们直播的人都知道，我们很喜欢叫我们粉丝做三件事情，就是第一个分享我们直播，第二个就是留言。那今天我们留言的关键字，来，我们这边看一下 ，TNF 三下节。陪你一起居家防疫，因为我们现在也不能出去玩嘛，所以我们标题特别下陪你一起居家防疫，留这一串文字呢，再加上你再 tag 你两个好友，你就有机会得到这个要12000块门槛的雨伞啦。而且这台湾限定，对不对？这个雨伞是台湾限定，没错，台湾限定的，而且它是自动伞哦，是自动伞，没错，是自动伞，可以来打开给大家看一下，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，来，就是这么帅，就是这么潮。转一圈来，还有在家防疫一样可以很潮。有了这支雨伞，让 TF 陪伴着你。出界，太高。就是这支雨伞12000块的门槛，今天你不用花任何一毛钱，直接带回家。没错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好的，那小叶，我们其实还有第二个活动，对不对？没有错，来，我们第二个活动是什么呢？第二个活动就是啊，其实来，先大家看一下我们现在身上穿的，有没有帅？帅的下面打个爱心好不好？有帅嘛，有帅哈，现场都看到帅，又要交友，要交友，没有，帅就是帅，没错。我们现在其实这件 T 恤啊，是我们 North Face 的一个复古系列的 T 恤。那原本一件要1980，现在你说多少？我说半价。半价，好，我跟你讲，就给你半价，就是990块。好啊，这次呢，我们在我们的精湛平台上面呢，一共上了6个款式，两个男生，就是我现在跟小云穿的这个帅气的。来，看得到吗？转一下，走一下。哎，背心没有，只有 T 恤哦，只有 T 恤。OK， 好，换我。来，男款两个配色，男款配色跟白色，大家留言喜欢哪个颜色？喜欢 OK， 没问题，留言告诉我。OK， 哎，那小林，我们只有男生吗？我们还有女生，没错，没错，女生。其实我们四款女生的 T 恤，那我们现在请我们美丽的女孩来。进来可以看一下，他身上穿的这款也是其中一款，因为它的版型是比较可爱的哦，它是属于短版的。好，那接着除了这几款之外呢，我们其实还有其他的款式哦。来，小云这边两件，这个你帮我拿一下。好，我们现在让镜头看一下这些款式，包括我们现在身上穿的这些款式，全部都是只要990块，就是990，不用1980，不用，就是990，不用怀疑，就是990块，限量的哦，是只有限量预购，1个小时内。好，来，大家看一下。好嘞，看一下，哎，背面也是，背面也有图案，有，没错，背面有图案，哎，和我们自己独家设计的复古风的系列，这个都是限量的哦。我觉得这一身应该很难等到第二次 No Face 再做半价，从来没有做过半价了，不要傻了啦。来看一下，看一下，看背面，好，背面来，再让大家看一下，可爱，对，非常的可爱，你男生就买给你的另一半。啊，你女生就买给你自己的那个男生的另一半，好吧？啊，如果没有另一半没关系，还是可以买。好，那我可以，看一下，来，我们先带一个东西，我们的一个直播电话，那个直播电话在那个线，那个电话来，电话，来，这个，其实刚刚忘了跟大家提到啊，我们现在在直播的过程当中啊，如果有任何关于商品的问题或是赠品的问题，都可以打一个服务专线。我们现场都有 TNF 的小编会热诚为大家服务的。好，来，现场已经卖两件了，太快了吧，太厉害了，太棒了。我跟你讲，我来做个加码好了，因为现在是现场是两件，你们这边看得到吗？那我现在加码送个赠品，
好，前面五个只要你有买的，前面五个我都送你这个赠品。送什么赠品呢？来让大家看一下，很厉害的东西哦。好划算哦。好划算，当然划算啊，一定划算的，不划算不敢上直播啊，开什么玩笑，对不对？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小小的赠品。哎，今天这场直播是不是谈很久才谈下来？啊，对，谈非常久。回馈粉丝，真的，这才五折，真的才五折，而且是限量的。而且我记得我们老板说有限时，对不对？有限时，没有错。我们七点开播嘛，对，八点我们就关掉那页面了啊，就是七点到八点。没错，你这一生只有这一个小时可以抢到五折优惠。没错，错过就没有了。OK， 好，来，我现在特别告诉大家，这个东西呢是一个小小的小赠品，当魔术道具，魔术道具，哎，瞬间，对，来来，我再示范给大家看，嘿嘿嘿嘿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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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种变魔术有什么小配球？有点像，对对对对对对对。好，没问题。等我一下，我先把它塞回去。好，来这样子可以吗？可以。可以，好，它就是先这样。这个是收纳型，收纳形态。好，来看一看一下哦，拿开，然后接着，嘿，咻。小便吓到，小便吓到，小便吓到。对，它其实是个小圆扇，好，你平常可以拿来扇扇风啊，这样啊。啊，我们现在因为防疫期间嘛，不能出去，但是如果之后结束之后我们恢复正常了，我们去露营啊，我们去爬山啊，都可以携带这个，非常的方便。啊，刚刚说已经下单的，我就送你这个。前面五个下单的，我都送，所以赶快哈，赶快，赶快，赶快。啊，小便帮我看一下有没有在追加。哦，好的好的，很棒，完成就会拿到这雨伞哦。OK， 哎、欸，不是雨伞，哎哎哎，雨伞找他，雨伞找他，不是我，不是我，雨伞找他，雨伞找他。好的 ，OK， 那其实啊，我们在今天这个直播来讲的话，990块商品是非常优惠的，没有错。对，但是呢，我们其实还有搭配了一些现场的正价商品。为什么会这样讲呢？因为我们今天老板特别破例加码，只要你是现场的正价商品，搭配我们这个帅气的990的 T 恤。任何的金额，女生也有这些，哎，对对对，对不对？没错，可爱的，对，只要搭配起来，通通我告诉你，直接再送你一个赠品。哎，来，帮我把那个赠品拿过来，钢杯那个，钢杯，对对，独家的，这边这边，来，独家的，独家的赠品，这个啊，小英，我跟你说，这个赠品啊，原本是要消费满5000块才有的，今天对不对？对，没错，还是那句话，你懂我，对，没错，这个是专门为了我们三系人所打造的一个包。好，大家看到了齁，那这个东西5000块不需要，只要你正价的商品搭配我们的990的 T 恤，就是今天打折我们的折价商品，再加正价商品，一加一就可以直接带，一加一就直接送你，不论你金额多少，就是直接送你。那这时候有人会问我啊，哎，那我们平台上面我没有看到那么多选项，或是我有更喜欢的 TNF 商品，我该怎么办呢？我该怎么办？我该怎么办？我刚刚有一个那个神秘的板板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哎，对对对对对，就是这里啦，对，不要一个电话，打电话。今天你就是打电话就对了，赶快打来。好好，我念一次，来来来，没问题，可以念。来，2552-7927，来，你跟我念一遍，来，2552-7927。好，没错，就打这个电话来，绝对有专门会有小编为您服务的哦。哎，打爆他，这电话没有问题。对，打爆，尽量打爆，让他因为不能接。哎，不是我们旁边有另外一位和蔼可亲的小编。哎，好，来这个钢杯。好，那活动到这边，我先问一下，现在观看人数是知道多少了？很多，很多，真的假的？这有多多啦？哦，好可怕哦！这么多，这么多。好，那我现在来跟大家再做一个小小小小的加码，还要再加码？就是加码。刚刚说过什么？老板说就尽量要把它送了，送出去就对了，不要留，不含扣。好、哦，现在的人数大概差不多是40几个嘛。好、哦，没关系，我们今天，刚刚这个说过。会抽什么？会抽这个雨伞嘛？但现在只有一只啊，一只你觉得开心吗？就送一个人，你有意思嘛？ 对不对？不开心。如果是我，我也不开心。没关系，现在啊，直播人数现在开始，大家开始揪号，只要我们的人数有突破到65，我加码再送，送几只？你觉得要送几只？先送一只好了。先送一只好了，是不是？好，没问题。我跟你讲，我刚好就是多了那么一只，再送一只，来帮我拿进来，我们刚刚的那个。直接再加码，65，有机会，有机会吗？好，很好，65，就再送一只，这个都不含扣的哦。那怎么样才可以拿到这个雨伞呢？对，给刚刚进来的粉丝朋友，我再讲一次，只要分享我们的直播，然后留言留我们这个 TNF 三下节陪你一起居家防疫，留这句话呢，再标你两个好友进来，超过65就再抽第二只。有些人忘记配个好友。哦，千万不要忘记了，不要忘记了。
欸，这个伞真的很棒。要不要再开一次给大家看？来来来，我再开一次给大家看。它门槛是12000哦。门槛是12000哦。台湾限定雨伞，自动伞哦，自动伞哦。来来来，你要正面还是侧面？侧面。侧面，好好来，大家看哦，帅气就看这一次。哈哈哈！哎，多一点尊重嘛，尊重嘛，哎，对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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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错，没错，就是这样。好，抗 UV 伞，而且它的伞骨结构非常的耐风压，所以你即便到譬如像台风天，台湾不是容易下雨吗？不是有台风吗？没关系，大家出门保护你 ，TOF 可以保护你一辈子。哎，这句很帅，很帅啊，很帅，很帅。如果想要找我，如果想要跟我有私下联络的话，来打电话，对吧？来柜上会看到你，来，对对对，一定看得到。哎，拿反了，来，一定会有电话，来柜上绝对看得到我，没有问题的。OK， 记得哦。我们柜长俊今天是借我们直播来交友，真的没错。哎，没有，不是啊，没有，我们是要干嘛？我们是要卖东西的，来990，身上这两件990，后面这边都是990，再给大家看一下。哎，不是，这边。啊，都是999 ，OK， 好的，好。那其实我们现在来讲的话，我们刚刚说过有三个活动嘛，我们介绍了雨伞，然后我们商品，还有钢杯，没错，其实活动已经结束了。但这边来讲的话呢，我自己私心推荐，想要再跟大家推荐几个好物商品，是我们昨天才刚到的新品。OK， 那我们现在跟着我一起来移动吧。我们来看一下，顺便寻看一下我们现在 TNF 金站店。顺便跟大家讲个小小的消息 ，TNF 金站其实是全台北最大的 TNF 店哦。有空可以来，应该是说防疫结束之后，欢迎大家来。好 ，OK， 来我们哦，三楼，蔡旺，三楼，承德路门口的那个电扶梯，你上来到三楼，左边就是，左转就记得哦，记得来 ，Come on， 跟我来，走，来这边。现在人是多少？看得到吗？看得到。OK， 记得哈，想要雨伞65哦，65哦，快了，快了，加油！哎，哪里？哎，我们就定位，就定位，哎，就定位商品，忘记，不好意思，来，这边给大家看一下，小英，帮我拿一下。我先问一下哈，你觉得这个配色看起来像什么东西？我觉得很熟悉，好像精品，G 开头是不是 ？G 开头的精品是不是 ？G 开头的精品是吗？哎，我跟大家讲啊 ，G 开头，哎，不好意思说太多，没有啦，开玩笑，其实这没什么不好意思讲啊。其实这个大家配色看了都知道。那 TNF 其实很擅长什么？很擅长我们会去做一些联名，跟其他品牌去做联名。那这个系列来讲的话呢，小英，你觉得它会不会很贵？精品通常也都破万吧？对啊，破万，我也是这么觉得。所以便签 T 恤都要1-2万块跑不掉，差不多、啊。对对，没错、啊、没错。那你觉得这件多少钱？哎，我们是问这件多少、欸？哦，好，帮你解。我们现在帮你解答，没错，太棒，问得好。来，那我猜是不是？你猜。那我就抓，我抓10000。10000太高，再低一点。哎，8000。8000，对半砍。4000。4000，再低一点。我再砍一半，2000。2000，其实还差那么一点点，差一点点。那我扣500块，1500。我跟你讲，连1500都不用，只要1480。真的假的？没错，就是联名1480。不要怀疑，我们公司太佛了。当然是佛啊，佛心公司啊，开什么玩笑？今天跟大家推荐直播，绝对都是好物，一定要佛，不佛不行。真的，送了一堆赠品，然后现在1480，真的。没错，而且不要忘记一件事情哦，这个是新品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搭配了我们的这个。折价品对不对？折价品会有什么东西？钢杯嘛，钢杯没错。那要怎么获得钢杯呢？打电话、啊，对，我跟你讲，今天这个小杯真的会被累死。打机组电话，来电话，赶快电话，来，给大家看一下。那我再念一次，2527927，没错，2527927，没错。打这个电话就是，可以找他，我们买东西，对。哎，不，我们上班不聊天，我们有专业。哎，可以聊那个商品知识、啊。哦，当然可以，对对，没有问题，欢迎大家来找我聊商品知识。好，记得打电话哦，就会获得我刚刚讲的活动。好 ，OK， 来这个麻烦，谢谢。哎，那小林有一件事情是这样，听说很多客人在问说啊，那我们在线上直播啊，我们会去选商品嘛？对。那我们要怎么付款呢？付款是个难题啊。哦，你意思是说，像我们刚刚这样子，我们这种活动配合下来，但 是的。他又没有上架，对，要怎么结账，对不对？怎么办？很简单，我们最近金站我们开发了一个新的功能啊，我直接示范给大家看哦。好，其实就是 QR code 付款，什么意思呢？来，我们会有一组这个 QR code 这边，如何获得这一组付款的 QR code？
打电话，一样是打刚刚的电话，多少？252-7927。252-7927。突然 Q 我吓到了。没有忘记，没有忘记，不会忘记。这一组 QR code 就是我们付款的一个入口啦。那怎么样？我直接操作给大家看，大家一定有 LINE 的，对不对？我们现代人不可能没有 LINE。那把你的 LINE 打开，然后这边。你的右上角会有一个小小的扫描的地方，你加好基本上也是从这边用，然后打开，抱歉，呵呵，按错了，打开之后，这边可以直接扫你相簿的东西 ，QR code 扫进去，然后点进来就是我们的付款画面啦、啊。那这一边呢，就是只要输入Renault Face 这样子，然后再输入金额，就是你打电话来，然后配合所有活动，然后折扣后金额就把它输进去，那再把它往下滑呢？然后输入你自己的资料，你的电话、你的手机啊、email 啊，然后地址，因为我们会寄给你，然后再输入你的地址之后呢，再往下滑，然后直接把它送出下一步这样子，然后就刷卡。我们现在还是只有开放刷卡，讲到刷卡，等一下再跟你们讲一个好东西。那这样刷卡之后就完成了，然后我们就会出货，然后就把商品寄给你。那我刚刚说刷卡的好康是什么呢？来那个，刷卡好康榜在哪里？来，这个我们上个月也有做过的活动啦。好评再加码，对不对？大家很喜欢这活动，那我们就继续做。但是上次我们做了两个礼拜，我们这次做一个月，7月1号到7月底，7月31号一样，跟上次一样，这四家，对不对？我们照顾我们粉丝嘛，这四家刷这四家的卡呢，只要满千就正百，满千正百，而且都是有限量哦，500、100、50，看这个日剩只有50，真的是要抢要快。那每卡每日一次。也就是说，你今天刷了1000块，然后送100，对不对？那明天再继续刷，一样再送100。如果你同时有4张卡，你就是每天刷4000，每天送400，从1号送到31号，整整一个月送给你。那这要怎么获得呢？这必须要有我们的那个金钻的 APP， 金钻的 APP Q 卡会员，然后消费之后呢，我们从后来抓你的资料，然后把它的凭证送到你的手机里面，然后之后就是可以来我们考务中心领这个，而且这是没有使用期限的哦。这等解封之后，你可以拿你这厚，你就刷越多，我们就送越多嘛。拿这些来买东西，给来 TIF， 不要怀疑，就是 TIF， 好吗？蛮多粉丝在问哎、欸，有问那个1480那一件有直播优惠价吗？然后还有白色风衣是多少钱？我刚刚有说哈，如果有问题的话怎么办？打电话，打电话，专人为您服务，打电话先打进来再说，马上就告诉你。因为我插播一下，为什么我会这样讲的原因，是因为呢，其实我们现场还有很多其他的优惠相关活动。好、哦，那会是跟我们直播不太一样，但是没有关系，打电话来我就让你知道，因为它每件商品对应折扣都不一样。对，是的，是的，没错，有些八折，有些八五折，对对对对对，都不一样，没错，没错，没错。然后，所以我才说你要打电话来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在刚刚那 QR code 下单的地方，你要填一个金额，你要打电话来询价，对不对？没错，报价报给你。欢迎欢迎，赶快打起来。对，没有错，打电话非常重要。来，再做一次，252-7927哦 ，QD2-7927，252-7927，没错，没错。疑难杂症，你要包括你要买东西，或是你有什么商品资讯啊，你想问，就是打这支二五，欢迎7927打给他。好的，对，那其实呢，最后还有一 part， 就是刚刚有人在问衣服嘛，对不对？怎么没有问我们上穿这件背心？有吗？有吗？真的、啊，这背心超帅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，我特别介绍一下，最后介绍一下，这个背心其实之前就有金钻限定。48件一下就卖完了，然后后来我们是拜托国外，拜托再配一点货给我们，所以今天才有这个商品的。好、哦，那这个商品呢，现在还有现场折扣的价格，这个现场价格直接打8折，重点是现场还有其他折扣的活动优惠哦。而且这个也是给大家钢杯的活动，对不对？对，可以。如果你今天打下来观赏说，我要一个这个特价商品搭配一个这个的特价商品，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，没有一样送钢杯，而且你刷这四间。送你100块，对，所以那么多送，你还不赶快下单，对不对？赶快下单打电话，没错，没错。OK， 然后我觉得我们这样介绍这么多优惠，让粉丝消化一下。OK， 没有问题。忘记优惠就是再重看我们的回放，没错，重新再看一次。来，没关系，我们现在再讲一次，好。来，我们再讲一次，我们再讲一次。来，来，炫美进来，来，一样，我们身上穿的这些都是990。都是990的，直接打5折。给大家，但它后面有那个字样。忘了提到一件事，来，对，就是这个东西，来，给我，不好意思，最后990的 T 恤其实有个功能一直忘了介绍，它其实是有快干的。那小英帮我介绍一下，好，它就是三句话带过这样，浅浅易懂，更快传导汗水，保持舒适，长效干爽，
就是说什么夏天穿的不会黏腻，尤其我们这种亚热带国家，夏天又湿又闷又黏，穿的就比较不会有这种状况啦，对不对？没错，就是这样。六件商品通通都有这个、哦、TF， 不是只有潮流而已，我们还有机能，所以大家赶快下单，不要怀疑，错过就没有，限时又限量。九百九，一辈子可能这一次机会990而已。好的，那粉丝想不想再看一下我们的赠品？我们刚刚的赠品，来。刚刚一度很快要到60，很可惜。真的假的啦？这差那么一点。那好了，我跟你讲，我也不要为难大家，60我就送第二支，60只要到60，60就送第二支。你们结束之前。对，没错。对对，60就送第二支。最后3分钟。那就3分钟，3分钟嘛，想要赶快快点喽，不然我就该停起来喽。哎，好，来先给大家看一下，只要是特价商品搭配正价就可以有这个小，就像我们身上穿上半身这样子，没错 T 恤加这个背心，对，就有钢杯，还有我们这些热销好看的短裤跟忘了介绍，高跟鞋很潮小鞋很潮，看一下看得到吗？在后退，是不是很潮？潮流，对，哇塞，对，百万大拖鞋，拖鞋是现场有的，还有这个鞋子非常好看，超好看，不是只有男生，女生也有，来，鞋子给他看一下，我们就可以假装是情侣鞋一下，这样子。来，大家看到了吗？这都是我们非常好的限量的正价商品哦，卖得很好，而且也很好看。打电话，没错，赶快打电话，没错。好，最后你要不要雨伞再秀一下？再秀一下，好。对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真的。侧面，对。转一圈，噔，出镜吗？没有，没有。要蹲下，没有错，没错。来，60，有没有60？电话一直响，现在60了没？还没，还差那么一丁点。就差那么一丁点，快，真的是差一点点，差一点点。门槛12,000，一直想要一万二。我现在你要一万二吗？不用，只要分享 take 留言就抽0元带回家、哦。真的，一样是一生可能只有一次的机会。真的，没错，一生就这么一次，因为之后也不会再有了。天没送出去，你带一只，我带一只。Oh, OK， 没问题，就这么，这个能播吗？被老板看到边骂。对，好的，那我们今天直播的部分就到这里咯，快打电话，打电话，赶快打电话。好，我们就先这样了哦，拜拜。